还有邮寄过来几只中国正气慢动力的喷油器进行维修。从外表看，这个大哥粗粮吃的有点多，我们马上给他进行分解。老铁啊，你的喷油器已经给你解体了，我们把它拉出来给你看一下。你看这个滑走键啊，已经卡住了啊，把它拉出来。哎呀，好紧啊！来，这个滑走键呢，已经磨成的很白了，这个是不能用了，需要更换的。好了，我们再看一下喷油头吧。你看，整这个外表看，这个颜色就有点不对啊。来，